哭了呢？这是暖和的、舒服的还是疼的呀？小老弟，我也没招啊，我也不会啊，咱也不是兽医啊。凌晨2点半了，我听见狗还在叫。我在想，要不给它起个名字叫海棠花吧。你怎么还不睡觉啊？快睡吧。但我一年到头应该会有1个季度都会在外面，实在是没有精力和时间去照顾宠物。不过一个朋友已经给我推荐了救助站，这一天天好了，就把你送过去。一堆的小朋友。而拉屎。